来念台语囡仔歌。白灵诗二，白灵诗，车本机，车到狗仔墘，跋一倒，捡一文钱，买大饼送恁姨，恁姨嫌无赖，画家画狗来咒蛇，咒蛇有拍新妇，咒蛇无拍金箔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白鹭鸶二》。白鹭鸶以车载运本鸡，载到溪沟边，跌一跤，捡到1文钱，买大饼送你阿姨，你阿姨嫌无精神，喊鸡喊狗来发誓，有发誓打媳妇，无发誓打婶婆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